上了，下节课就要考试了，你不会偷偷复习了吗？怎么可能，这次的并列倒数第一还是我们的。好兄弟，我果然没看错你。这道送分题我早就背得滚瓜烂熟了，实在是忍不住啊。什么情况，这次的倒数第一居然只有杨白白一个。不是说好一起当倒数第一？哈小乐，你怎么搞偷袭啊？兄弟对不起，我太想进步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了，下次考试倒数第一没你可说。一二得二，三得六，三得嗯，想超过我没那么容易。老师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你。居然趁数学老师上厕所找他带动苦恼，好容易找安永成仓啊。可恶，那我就把这些苦恼食物当饭吃，好小乐又该如何应对？这里另外99%的努力永远没有1%的头脑重要，杨白白这招果然厉害。是吗？那如果我付出的是9999%的努力呢？哇，好小乐居然比出了题还带住，真是个狠人呐。我做梦都在学习，你拿什么